注意看，这是一个什么大沟呢？还有管道，不断的有水涌入。我们来探寻一番。这个大叔扛着锄头来到小河边，这是来除草的吗？大叔道：处寻觅，选了一个位置，把这个位置做好标记，这是要大干一场了，直接挖沟。感觉很奇葩，是挖宝藏吗？我们拭目以待。大叔努力的工作着，不知道挖了多久，这方方正正的出成模型了。大叔找来几个管子，居然开始挖小河边了。你看明白这是要干嘛了吗？这是要引河入坑呀！不得不赞叹国人的智慧是强大的。大叔地下工作做好后，引渠工作做好了，小河水开始流入坑了。要做就做到精致，这些还不够，大叔又找来了草坪，在大坑的四周铺满草皮，这是干啥呢？又整来一袋子东西，撒到了河边和水坑里。看到这里你明白了吗？这回大叔可以休息休息了。我们仔细观察，这贪吃的大鲶鱼被大叔的绝招骗了吧？注意看，这只鲶鱼只顾着寻觅食物了，自己到水管里后才开始挣扎。你说还有什么用？最终落入水坑之手了。3个小时后，大叔来验收成果，这大叔收获满满呀！直接来个把水坑水掏干，来个捡鱼的姿势，简直不要太爽！这个大坑绝对值了，还能循环利用，你觉得呢？我们下期见。